出道了35年的凤飞飞，她曾经在过去呢多次参加烙军的活动。她不但很亲切的跟官兵互动合唱，完全没有架子，展现十足的亲和力。那么有一次呢，还曾经跟林青霞同台演出，这两位巨星联手，让当时的国军官兵度过了一个非常美好的夜晚。我的一份热情啊，我的一份心意，我一封信给到你。不要对我冷漠，不要不理睬我，寒冷冷地待我。凤飞飞唱着成名曲《好好爱我》，还有士官穿着军便服在旁边打拍子，这是1992年的成功岭之夜。好好爱我。好的桥段，不然这位军官怎么敢一手搭在凤飞飞肩上，还搭了好久，搞得右手边的士官乱尴尬的手不知道往哪儿摆，凤飞飞只好用手勾了一勾，烙军真的很亲民。不只是跟阿兵哥合唱，时间再往前拉，1978年，同样也是烙军之夜，凤飞飞还和当时的青春玉女林青霞同台高歌一曲。虽然是34年前的往事，不过当时的凤飞飞穿着大红外套，戴着小红帽，一群女艺人当中显得很醒目。烙军之夜唱歌互动，通通没问题，烙军天后实至名归。中台北综合报道。